翡翠的价值是通过综合评估的，价值标准等于品质要素加重量大小因素。品质要素主要是从种、水、色、瑕、工五个方面判断，具体的解释是质地、结构、种、透明度、水、颜色、色、净度、瑕、工艺、工。这篇是种水篇，另外几个要素会再单独写几篇文章。一、翡翠的种在翡翠行业中，种有广义和狭义两种意思。广义是指翡翠的种类，如玻璃种、冰种、豆种等，也是市面上最通用的分类。狭义是指翡翠的矿物组成、结构对翡翠品质的综合影响。二、翡翠的水，传统上称翡翠的透明度为水头。透明度可分为透明、亚透明、半透明、微透明、不透明。翡翠越透明，表明其品质越高。透明度的好坏在行业中常用长、足和短表示，称之为水头长、水头足或水头短，也可用一分水、二分水来表示翡翠的透明度。三、翡翠种水分类，根据前文的内容，综合来说，翡翠的种水就是翡翠结构致密、细腻的程度与透明度的高低。其实对于翡翠的种水并没有严格意义上的定义，所谓的玻璃种、冰种、糯种、豆种，只是人们将翡翠对比日常生活中的具体形象得来的体会。而我们常见的分类有老坑种、玻璃种、冰种、糯种、豆种、油青种等。一、老坑种，翡翠界俗称老坑玻璃种，通常具玻璃光泽，其质地细腻纯净无瑕疵，颜色纯正明亮浓郁均匀。老坑种翡翠以纤维交织的变晶结构为主，硬玉结晶颗粒很细，因此凭肉眼极难见到翠性。老坑种翡翠在光照射下呈半透明或透明状，是翡翠中的上品或极品。二、玻璃种，顾名思义是像玻璃一样透，品质非常细，结晶颗粒致密，是翡翠中的极品。三、冰种，是肉质仅次于玻璃种翡翠的一种翡翠，其肉质特征、透明度、外观与冰箱里的冰块接近，属于半透明的翡翠。冰种翡翠的肉质半透明中带有一种冰质感，给人以冰清玉莹的感觉。今天先聊到这里，下一集继续。